兄弟们，剩菜不要扔啊！再热一遍，那真是太香了，给肉都不换呀！哎呀，打了一下午的游戏了，这天都黑了，肚子好饿呀！起来把中午的剩饭热一下吧。今天上午这个大锅菜做的确实有点多呀，应该是够4个人吃的。然后我又吃了2个馒头，吃了一半，现在把剩下这一半热一下，直接倒在锅里头，再切点葱花，等会儿撒在菜上边。煮开以后好香啊，撒上葱花，再来撒点13香，再次出锅，兄弟们开饭喽！来口豆腐啊，这就不给兄弟们吃了。13香味儿挺足的。哎呦，太香了！刚溜好的馒头，哇，我怎么感觉这个肉比中午刚做好的时候还香啊！粉条已经夹不住了，全碎了。剥个蒜，兄弟们，吃剩的大锅菜不要扔啊，放在锅里面再煮一煮啊，煮出来味道更好吃。哦，太香了。这个菜有个缺点啊，就是太费馒头了。哇，这一盆吃下去，至少得吃2个馒头。喝起来呀，2天1瓶。已经不是新鲜的小甜水了，就不让兄弟们喝了。有肥有瘦的五花肉。美滋滋呀，兄弟们！